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大师 OK 什么我以为是生物幻想 OK。 那我们这一集要跟客色人对话，食火兽是那个星星吗？那神医到底有没有出来啊？神医那个门，这个门好，没有人。外面在下火球，躲到客室里面有比较安全吗？应该也没有吧。我发现我走路变慢了。对啊，房间里面的人都不见了。哦，这个。天哪！有个火球直接掉到前面呀！好，跟这个对话。阁下如此诚恳，想必是有人之人，或是愿意一起商量对抗焰火火人对策。按开快。这个实在是有缺点的，为什么不能让我自己按呢？因为对话一下就跳掉，我都来不及练。然后我练完之后按下一个，然后又下一个，下一句下一句，哎呦，下下一句我又被我按掉了。这个老头真烦。你不能丢下我不管。不成吗？方才可好好真是照顾自己。要是真给摘下来怎么办？你不能丢下我不管。元君怎么还不快来呀？回不去了。叔叔姑娘冤枉在下，在下虽未出客舍，可也是尽了心力。尽了心力，我怎么就没看出来？哇，这只好可爱哦！这可怎么办？还让不让人家做生意啊？好，我先跟这个。我上有父母，下有妻小，绝不能客死异乡啊！要是真给摘下怎么办？我还想回家见妻儿啊！就该有你俩准备，他们三天两头来捣乱，习惯就好了。他的自由是不是真的？天哪！有个火球直接掉到前面呀！到窗前，
什么状况？是巨人夸父。巨人夸父族真的像山羊。有救了，咱们有救了！有枪，有剑，不愧是一齐地最为赏识的长子，真是英姿飒爽的好男人啊！你别误会，我可不是那么随便的女人。真是气宇不凡，英雄气概。莫叔姑娘，我们出去看看，能否帮上丹珠殿下？嗯。殿下，观飞车掉头方向似乎是往青阳而去。青阳？重华，记得昨晚那盘棋吗？时已正合，终已击胜。你们将客舍整理干净，此事一了，我要在这里亲候云先生。我们快过去吧。国主，我们在黑市找到一批封印着神灵的玉简，要解其封印简单，但若要安抚其怒，最好带回东极进行大祭。今年我军战备耗费甚多，充足以示不及，焉有余力执行大祭。将封印解除后，任他们去吧。殿下，若任神灵心生怨怼离去，将造成更大危害。重华贤士所言极是，近期真实有作乱的神灵现身，恐怕也是此故。这样的神灵更不值得奉祀，找出将之驱逐便是。丹珠殿下，万万不可如此轻慢神灵。喂，你别说了。如今虽神灵已祭，却仍护佑九州万民，我们应该……够了！今日焰火奇功联军压境，真实可是依赖神灵之能退敌。殿下。殿下，莫失袭敌良机啊。哼。你是怎么回事啊，那么好的机会。争。喂，你要去哪里？争。现在外面很危险，你别。愚蠢自私的凡人，你们一个个。都该死，都该死！三尾异兽，原来你就是近期造成疫病的元凶。别伤害他！你没看见他做了什么事吗？居然还要维护他！想要驱逐我，那就先杀了我吧！好，追上狂怒的针。哇，现在怎么变这样啊？哦，我操啊，几雷？怎么突然下雨啊？那个奇侠阵是干嘛的啊？好好奇哦，没关系，我们先存个档，之后再说。熟悉战术。哦，就练习的而已啦。得罪了！讨厌你！来，
反正一直打就对了。那我们等时间过去好了。这应该就是训练，怎么连击比较好，或是什么？哪一招搭配哪一招吧？那还蛮贴心的。这补血的，然后顺便攻击敌人。请多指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飞星的前二招式。这一招是补血的 ，W 那一招是补血的。哇、哦！蛮帅的啊！哦，这招也蛮帅的。这个人失礼了。哦，这是一开始的那一招。20秒，就拿过去吧。好，8秒。必须阻止！哇，飞星这一招蛮帅的，是万剑诀的概念。在那上面，它要发电，发电中。小飞星，该死，这讨厌的鱼！你们一个一个都逃不出去的。这，我知道是我们凡人先伤害了你。那小镇里也有无辜之人，请不要再降下灾害。无辜？你们无辜？那我呢？我们呢？你是笨蛋吗？居然站着寻死！我说你，神灵还了不起吗？不就是会一点呼风唤雨的法术？如果你觉得自己都没有错，那为什么要降下疫病，让镇上的孩子受苦？你懂什么？你们凡人利用完我们之后，就将我们赶尽杀绝。我只是将你们对我所做之事还给你们罢了。愚蠢的凡人，体会你们亵渎神灵所招来的绝望吧！住手！张，我不想伤害你，请你快住手！呆子，你现在说什么他都听不进去了，还是先阻止他降雷吧。好，我想说中博要出来跟他小雨大意了，结果竟然没有。为什么一个白色的？哇！哇！好痛！怎么样？
哇，好强好强，很凶很凶。真的伤害提升了。感觉很强哎、欸！这款游戏杀小，我不会放弃。哦，帅，帅哦！不要打我，不要打我。这是飞星吗？哦，对，飞星。巨人帮忙，看！再被打一下我就挂了。哇，真的伤害又提高，你提到的雕哇！先补血。天哪，太强了！请多指教。讨厌你！啊，忘书！我不会放弃。天哪，好痛哦！那个 I 是什么？哦 ，I 应该是那个一般补血的啊。我光补血都补不完了。希望这个防护罩有用。失礼了！我的凡人，忘恩负义的凡人，我要你们统统去死！注意他的降雷！中伯，你现在才出生，太晚了吧？降雷。我可以躲掉吗？巨人帮忙！好痛哦！我不会放弃，我打不赢哎，还是要重打。可是我逃不掉啊！我要快挂了。打不赢哎。可恶！
怎么打啦？很难呢。1500D 的伤害，平创闪，强化弱点针，对于敌当然弱点75%。那么自身正好马上复活，治疗我方。哦，这个负气丹、化血针，这个好。是什么档？再一次，略过。可是要注意落雷，要怎么闪啊？是 I， 左边的是 J。哎呦，补错了。哦，它是蓄气就对了。OK， 那我知道了。加这么多，哦，原来有哦，是我没看到，那我会了。然后失礼了，哦，原来如此哦。注意他的降雷，哦，很薄薄，哦，很薄薄，什么时候可以帮我？好痛哦！看一下哦，耶，回血。这。太难打了吧！有了，估计是没办法五回合内攻击完了。如果前面两次躲掉的话，应该可以。任务失败，还是重新的打一次。好，我们先打过去吧。干得
什么你还不要开？这在你眼中人就只有让你怨愤的地方吗？人与神之间本该非常亲近，何不共处啊？嘿嘿，那人也曾说过一样的话，可是最后他却背弃誓约，将我出卖给那些肮脏的污吏，加入了气血，而我却像傻瓜一样一直在此处等待。但现在我已经受够了，我要将你们全部杀死，包括他。传旨，兄弟。传旨。雷，我回来了。对不起，是我欠你太多。若非是你，我早已死在荆州。我明知你对我的恩情，却还背叛了你。但是，我真的不想再看到有人死了。你说我是不是太天真？一个多小时，再难一个小时。春雪，你不准死，我不准你死。你休想再莫名其妙的离开，我不准你再抛下我。谢谢你，你把我的担心。为什么会变得如此？对了，指环，再一次就好。神女，孩子，这星轮所承载的责任，比你想象的更加沉重。这生之重担，原非你该背负。却也只能托付于你。神女，神女，这个指环是你赐予我的吧？啊，既然如此，求你救救春雪。孩子，芸芸众生自有其定数，你真要拯救此人？罢了，今日若非那枚傲痕与你的生命的余烬，我亦无法能与你有此连结。若拯救此人是你的心愿，我可以他为媒，助你驾驭星轮。只是生命的重量，生死阴阳的平衡，终有一日你会体悟。多谢神女。但是切记，星轮的使命绝不仅于此。在我消逝之前，我会尽力指引你，教导你。来，先试着洞察与掌握我的力量吧。你竟任他如此乱来，
这是我唯一能为他做的事。真像你会说的话。有什么样的师傅，就有什么样的徒弟，他迟早会后悔的。活过来了，居然活过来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方才不是啊，春秋兄弟，你没事了，你没事了，太好了。他手上那枚指环我看见了，他的指环在发光，那是什么术法？居然能起死回生啊！居然能起死回生，看见了吗？指环肯定是个稀世宝贝，太神奇了，可得先下手为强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，那玩意儿老子要定了。居然活了，这怎么可能？不用担心，他们只是睡着了。幽梅哥哥好厉害，是呼噜的功劳，他可以储存我的睡意，再一次释放出来，只是如果太多他也吃不消。走在这家伙身边可得打起12分的精神，否则一不小心就会睡着了呢。原来睡意也能当作武器，薄绿人真是神奇。望舒姑娘，真是身上竟没半点值钱的东西。不妙，他们怎么也来了？我想我们得赶紧离开这里了。哎，银川，不知前往帝都该往何方啊？最短路程此时恐怕已行不通，若要摆脱追兵，唯有跨越高士山一途，只是可能会惊扰神医。什么鬼主意？高士山可是以浓雾迷阵和食人野兽闻名，所以才会。最危险的地方往往是最安全的地方。听银川的话不会错。就这么办吧，飞行兄弟，我来设法支开他们，你趁现在快走。不行，我怎能自己一走了之？小飞星，身为众矢之的你还是先离开比较好，我们在山下的湖畔会合。可是走吧，细雨妹妹，快。幽冥，看来我们要改变计划了。都依你吧。银川公子，你可别阻碍奴家做生意呀。这浓雾连看清周围都难，要怎么找到湖畔啊？雾中散发着淡淡的血腥味。望舒姑娘，我来开路，你和细雨紧跟着我。你是在保护我吗？此物诡秘，应是阵法所致，我们得留意周遭草木石像，寻找破阵之法。好，好了，他已经自动存档，那我们就在这边，这期到这边结束好了。收藏一下，欢迎到频道主上的图片按钮订阅，右下角的订阅按钮记得把它按下去，铃铛也把它打开，这样我更新影片之后你能随时追踪到第一手消息。也欢迎到粉丝按着赞，也追踪最新消息哦。谢谢大家这个节目收看，谢谢，拜拜。